这下好了，6块太阳能板，下去看一下发电量。挂碧海这次出去跑长途，跑的时间比较久，所以说呢，4块太阳能板有点供电不足，所以说回来让我给他想个什么方案。他不想要发电机，因为什么呢？发电机那东西呢，也其实不省油，一天也要几十块钱油，还有就是吵，所以说他最终决定，我们出个方案，还是用太阳能板。一挂逼在外面又没有地方用电，是不是？在车上上午要用电，下午要用电，晚上还要用电，所以说4块太阳能板供电供不上，然后给他这一次回来给他再加2块，看看6块太阳能板能不能直接带空调。但是我听一个半挂的卡友说，他是6块是7块是直接能带动空调的，但是给电瓶充电是充不了的，因为刚好够空调用，所以说给他加2块试一下。这一会儿充电电流大概在15安左右，先上2块。这下好了，6块太阳能板，下去看一下发电量。现在2块太阳能板已经给它安装完毕了，这会儿充电电流25.2安，等一会儿太阳大有可能会更大。这个空调基本上是在26安左右，基本能供得上。估计这6块太阳能板用空调不用别的，大概还要差一点点电，因为有的时候天会阴一点。估计还会借用电瓶一点电，我刚开始跟他说也不要折腾，他非要折腾，我也没办法，因为这个事我还屌了他，因为他那4块太阳能板基本上2个小时可以把电瓶充满，电瓶充满大概用个3个小时到4个小时，然后再休息2到3个小时又能充满，但是他不行啊，他要时时刻刻坐在车里吹空调啊，这样必须加太阳能板，没法子。碧海这一会儿还没来呢，把它空调一直开在这里，开着试。现在是10点13分开的空调，等一会儿再看看吧。这一会儿是11点34，充电电流是29.3安，供得上空调的。这又来2个卡友，这个4米2装空调，那个卡友说空调不制冷，帮他看一下。这个空调好像我去年装的那款，什么卡顺达，给它拆开看一下。这个卡友说空调给他找到原因了，就是冷凝器这个铜管里面烂掉了，然后他这个还没有多久，才半年多的，让他找那边保修那边给他重新搞个冷凝器就好了，现在给他把它装回去。这来个卡友9米6的尾板遥控器弄丢了，给他配个遥控器。他又带了个兄弟过来装一个尾板遥控，现在给他安排。这个尾板是4个按键的，然后他们公司要求不能有下翻键，所以说给他装个双键激发的，就是不教他怎么用，他根本都下翻不了，说给他搞这种比较安全，因为公司也有要求嘛。这个卡友的尾板遥控安装完毕，双键激发，下翻、下降、上升、上翻 ，OK。这个卡友的轻卡已经给他安装完毕，也给他解锁成功了，现在在这试强冷2格的风速。新装的电瓶一点电都没有，发电机搞了一点点油在这试，因为这个卡友这个发电机是睡午觉用的，所以说开个口用的时候就这样。现在是6点02分，充电电压只有4.5安了，下降了，按这个上面这个电压的话才下降了0点几，大概我估计也没那么保守，咱就按下降2伏电，说明这6块电池白天还是带得动的。上面也是只有4安，也给它加了个小风扇，说明这6块还是可以的。